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非凡新闻，我是吴一荣。台塑保董事会昨天决定展延和中信金的合并契约，但是今天举行运动会的中信金控、中信慈善基金会董事长辜仲亮亲自出席，笑容满面，不但拿着圣火绕场一周，还大跳暖身操，一点都没有受到台塑保与中信合并计划延宕的影响，同时还透过幕僚宣布，今年中信的事业体将会加薪3%。宏达电董事长王雪红今年力拼行销，丢出了市场震撼弹。外传网罗最大对手三星前美国行销主管高登担任董事长王雪红的顾问，现在找来大帮手，下周中阶机种 Desire 816也即将登台了。外界认为，在华硕因为价格事件被盯得满头包以后，宏达电新机渴望采用两岸相同定价。今年的手机机王不约而同都主打先拍照后对焦的功能，不过现在也有 App 可以做到类似的效果。其中一款 Google 相机可以选择对焦点和散景的深浅度，媲美专业单眼相机，让还没有换机的民众也能先过过机王的干瘾。新车发表会是车商每一季的重头戏，不过新车的话题战现在也烧到了邀请函上。德系车商就把赛车的引擎声放进了邀请函里，英国超跑则是把上掀式车门搬到纸上。不过邀请函玩体验行销的代价就是成本比以往多3倍。售价要1亿台币的力曼厂车是所有耐久赛当中等级最高的车子，在轮子的部分盖上轮拱，也是和方程式赛车构造最大的不同，而这样的构造更接近市售车。市售车向赛车取经，就连新车发表前的邀请函也不例外。想听赛车浑厚的引擎声浪，不用到赛道上打开邀请函就听得到。德系车上性能车款灯牌清楚，力曼车网打通关，还有直接把车灯搬到请帖上，按个开关就亮灯。这款007座驾最强的量产版，除了马力和速度的提升之外呢，其实在水箱护罩的部分也从以往一般的横栅式改成像是这样子的网状风格，是来自赛道的元素。既然和赛道有关，直接复制跑车座椅外形，邀请卡就像系上安全带固定在上头，或者把时间地点藏在纸座的镰刀式车门下，蛮有创意的。虽然是觉得蛮酷的，可是跟车子有什么样的相关联吗？比较希望它强调可以强调车子的性能那个方面。发表这款新车，它的重点会在哪里？再从邀请函上面，它就可以看到这个东西，会到3倍的价格。过去也有车商在邀请函上加装拉链，甚至做成喜帖造型，耳朵听，眼睛看，动手玩，为新车添话题。体验行销从邀请函就出招，让人见识到超跑与众不同的独特风格。记者吴荣、欧俊杰、詹明桦台北报道。车市买气持续畅旺，到四月上旬为止，销量比去年同期增加了10%左右。这也让国产车商不只是推出了新车加入战局，行销也打出了正妹牌，像是试驾活动找来外拍正妹助阵，或是主打女性免费的租车试驾，让原本就打得火热的车市战火更加猛烈了。洋装腰部镂空，露出纤细蛮腰，身材姣好的车模们站在硬派的 GT 赛车前，杀光不少底片。这股香车美人风不止赛车场上有，现在也吹进国产车商。长头发、大眼睛、清新甜美风格的正妹和车子一起美美入镜，日系车商新车试驾不再硬邦邦比性能比规格，而是找来外拍正妹，指定情境让车主先拍照再试驾，还要上传照片和心得。行销手法以柔克刚的不止这一家。四元免费试驾。好，那我帮你核对一下。24小时400公里免费试驾，规定得是女生租车才行，就连高跟鞋在车里该放哪也已经预留收纳空间。另一家国产车商打出女生纠团开车，试着网罗更多的买车生力军。觉得比较害怕，可能我们自己去体验好像身边都是男生，那这次有车商提供就是专给女性消费者来体验，觉得很特别，然后就会比较勇敢一点来参加看看。24小时免费试驾，2013年的这个销售成长了大约有30%左右。其实车市从去年底旺到今年，到四月上旬为止，已经卖了10.4万台，比去年同期成长10%。加上今年国产车市新车齐发，百家争鸣，让车商行销花招也得跟着推陈出新。记者吴荣、詹明桦台北报道。
台湾天团五月天最近积极进攻日本市场，不但成为第一个现身日剧主题曲的台湾乐团，主创阿信自创的潮牌服饰也在东京开店了，成为第一个进驻东京的华人潮流品牌。这个潮牌在短短6年内一路从台北、香港、上海展店到东京，年营收已经超过3亿元。台湾最火红的基金商品是什么呢？答案恐怕非配息基金莫属，从年配、季配、月配，甚至是全球少见的周配息都有。基金公司调查就显示了，台湾人最爱的是月配息。月配息基金怎么挑选呢？投资达人怪老子就提供了所谓的傻瓜投资法，还有赚更多的小撇步，带您一起来看看。带您看到这位包租公的投资心法。本业是律师的蔡志雄，生活非常勤俭，房子的水电都自己动手做，加上以大房养小房的投资方式，滚出了4-5间的套房。房子出租的空窗期都不会超过3天，因此包含地点、邻居，在当初买房时都必须要一并考量在内。再过不到一个月就是母亲节了，百货母亲节大战开跑，其中人气最夯的就是化妆品，只是每家专柜都喊出我最便宜，到底要怎么买最划算呢？本身就是模特儿也爱刷屏的达人杨佩琴就说了，下手前一定要比价，除了各家百货 DM 以外，有时候购物网站也能找到比较好的价格，不过最好还是实际到百货公司跑一趟，还能多凹点赠品。到底有什么撇步呢？一起来瞧瞧。来台湾观光的日本旅客不止疯吃小笼包，还有一个意想不到的行程哦，就是得去一趟台式洗头。原来在日本当地的发廊都是躺着洗，不过在台湾能尝试到早期美容院坐着洗发以及按摩服务，像是这样用泡沫把头发抓得高高的，就受到不少日本旅客的青睐。以上就是这一节的非凡新闻，我是吴一柔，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